各位好，这里是军情观察室，我是董家耀，我们为大家报告和分析过去七天全球最新的军事动态。本周重点关注消息啊，美军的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马伦上将正在中国展开访问，和中国的军方高层是逐一会面，同时呢马伦还看了解放军的空军和二炮部队。为什么解放军要给他看这些部队呢？今天会解读啊。就在这个时候，台湾也传出消息呢，美国即将对台湾出售新一轮高级的武器，而中国也选择在这个时候呢，让美国发现解放军所谓第二艘的晋级的核潜艇正式的曝光，今天都会介绍。还要留意一个消息呢，中美战机在钓鱼岛上空呢展开追逐和对峙，中国两架军机飞临钓鱼岛上空，与日本紧急升空的战机对峙啊。中国军方这一次呢是主动的发布消息，同时警告日本不要轻举妄动，否则会有冲撞的意外。中国军方高层还披露说呢，未来除了军机以外，军舰和特种兵不排除也会有行动。还要关注台湾的消息，台湾秘密在美国帮助下试射了熊二的潜射导弹，能够有效的威胁到未来中国的大陆主要的大型舰只，包括未来的航空母舰了，台湾的潜射导弹。另外马英九说，两岸要谈军事互信，首先要承认抗战是国军打的，这是一个消息。不过我们先看看全球最新的军情的谍报。美的中央空调特约之军情观察室，由节能环保美的中央空调赞助播出，并连同水中贵族景田百岁山矿泉水联合赞助播出。先来看最新的军事消息啊，根据台湾最新的联合报呢引述来自美国的情报，根据卫星图片发现，大陆解放军所谓第二艘的094战略进击核潜艇正式的曝光。台湾联合报引述的是来自于美国的这个科学家联盟网站最新的情报啊，美国的军事专家分析了相关的这个解放军的这个卫星图片，确认这是第二艘解放军094进击的新一代的战略核潜艇。第二艘停泊的地方呢就在中国解放军的所谓大连的小平岛的海军的这个港口基地，而且呢是已经正式确认是下水服役的。美国多路的军事专家对照片和相关情报展开分析，相信解放军的新一代094的进击核潜艇呢已经形成了新的战斗力，有第二艘正式的下水。说到解放军的战略核潜艇，美国是一直高度关注的，最早发现呢是所谓092下级的这个核潜艇。解放军的092核潜艇服役已经超过30多年，80年代就出现了，但长期呢只是进行近海的活动。美国说呢，解放军大约是有3到4艘这种092下级的核潜艇，包括99年胡锦涛阅兵的时候啊，在海上阅兵，解放军出动的也是092的下级的这种核潜艇。解放军最主要的问题在核潜艇层面，美国说呢，最主要是海上的指挥和通讯的能力目前还相当的不畅顺，因此解放军的核潜艇更多也只在近海沿岸活动，很少像美军的核潜艇一样出入到大洋到深海展开战略威吓的相关的作用。所以解放军的这个核潜艇，不管是092这个下级比较旧的30年服役的核潜艇，还是新的06年被发现的第一艘的094进击的核潜艇呢，更多都是在近岸的活动展开相关的演习训练和培训的工作，更多呢是跟各种舰艇搭配呢展开这个实战的模拟训练。而现在呢确认卫星图片，解放军第二艘停泊在大连小平岛这个094战略核潜艇再度的曝光呢，证明第二艘有了，也形成新的战斗力。解放军现在把这个潜艇呢更多是停留在像是在渤海沿岸的解放军的葫芦岛基地、江格庄海军基地，甚至在海南省的海军基地呢也发现了它的踪影。美国推断解放军呢是把这个核潜艇到处啊沿着中国的沿岸从北到南展开沿岸的试训，是让中国的这个核潜艇部队不管是092还是094呢更多的是熟悉中国各个海军辖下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港口，熟悉港口的情况和近海深水的相关的情况，未来作战的时候可以在港口出近海作战，这是一个最新的判断。根据美国的情报显示呢，解放军的094战略核潜艇一般理论上可以携带16枚的巨浪二型改进的这个弹道导弹，潜射的射程达到8000到12000公里啊，可以有效的攻击到美国。16枚的这个导弹当中，每枚可以带2到3枚的核弹头，换句话说呢，有40-50枚的核弹头对美国是形成威胁的。但是美国说解放军虽然有这样的能力，但三次试射呢都没有确切的成功的消息，所以解放军呢目前这个潜射的巨浪二型的弹道导弹呢实际上是没有量产，也没有展开战略战备的服役的，更多是让战略核潜艇呢展开试训在沿海当中的熟悉环境。美国相信未来解放军不断提升这个相关的技术呢，可能需要5到7艘
类似的战略核潜艇，才可以真正使到中国的这个所谓大国大洋的海军能够成型。这是美国的消息。好，看另外一条消息，也是美国最新的情况。美国的多家的分析机构提到呢，解放军的卫星技术出现了倍升啊。这是由美国的所谓世界安全研究所发布的一个最新的报告提到，他们通过研究中国大陆的卫星和中国大陆卫星的侦测力，发现解放军卫星在过去一年半出现了战斗力倍升的情况。一方面，他们发现了以往解放军的军事间谍卫星在飞到太空就侦测相关数据的时候，大约每天只能停留在相关的地方侦测3个小时，而现在一年半过去了，18个月过去了，解放军的间谍卫星可以在太空停留呢，每天超过6个多小时，来侦测周边附近的像是美军驻日本、驻韩国，包括台海沿岸的相关的军事设施和军事目标的情报。这是美国对解放军一个分析啊。同时，中国大陆也证实一个消息呢，刚刚在前天，中国是成功发射了所谓第二枚的中继卫星，叫做天脸一号。那么这个天链一号呢，很重要，是中国大陆第二枚的中继卫星。什么是中继卫星呢？就是一旦发射到这个太空之后，可以呢进行空间的传输啊，实时的下传，把各路的中国相关的卫星啊，美国说中国大陆现在有各种的所谓资源卫星、环球探测卫星、军事卫星、侦测卫星等等，大约有80枚。中继卫星可以把相关这些所有卫星的信号链进行链接，及时的下传到指挥部，也就是说把侦测的各种卫星信号及时的下传下来，使这个分析情报中心可以获得，那么使到各种数据链有效的链接。解放军的专家说，这是中国的天基监测的一个重大的进步。所以美国说呢，解放军现在的整个侦测军事卫星侦测力是不断的提升。中国军方现在4大所谓重点的研究项目，第一是隐形，包括歼20这样的隐形战机；第二呢是弹道导弹，包括呢陈炳德承认呢正在研发的东风21D型的反舰弹道导弹，同时呢还包括解放军正在研发马上试水的航空母舰。而第四类就是军事卫星。在96年台海危机的时候，美国说呢，解放军发现最大的困难就是没有卫星可以锁定美军的航空母舰和美军的舰只，让解放军感到相当的不愉快，因此呢着力发展了卫星侦测系统。而这个十几年过去了之后呢，解放军目前的卫星侦测力，一方面可以引导导弹，一方面可以侦测美国的舰只，一方面可以侦测美日的相关基地，同时呢还可以干扰，分辨率也大为提升。对美军目标的分辨率呢，美国相信已经达到大约10米左右，因此美国大为紧张。看看全球其他军情给报。据大陆解放情报报道，代号前卫2011的解放军济南军区的资讯化大练兵已经进行完毕，演训焦点在解放军资讯化作战条件下更好发挥模拟对手蓝军的作用。而参与对抗演训的解放军部队运用了新型大型的训练资讯化系统，与类比的敌军展开对抗演练，而模拟对手的蓝军更加是运用各种灵活的战术战法，为解放军制造不少麻烦，力争通过模拟的相关的战法，使到解放军在谋略、战法、作战思想上得到最大程度的磨练。解放军着重资讯化作战的未来的战斗力提升。西方军事界注意到，解放军相当重视济南军区合成的资讯化的作战演练，每年都要进行。去年就有12000多名的官兵、海军的侦察机、干扰机、歼击机和陆航部队直升机、无人机等7种机型参与演练。解放军每年都在演训当中提升战斗力。据韩国朝鲜日报报道，韩国空军的 F-15K、KF-16 等战机本月开始在朝鲜半岛展开首次空中的加油演练，可以大幅的提升韩国空军的航程、续航时间和武器的搭载总量。韩国首次在朝鲜半岛展开空中加油的演习，提升战机的作战半径，引发周边国家的担忧。美国空军也特别派出驻扎在日本的相关的美军的空中加油机，为韩国的战机进行加油。香港军事部长指出，美韩这次空中加油演习从战略上是加强了美日韩在朝鲜半岛的军事打击范围和军事同盟，对中国、对朝鲜加大了潜在威胁。而朝鲜的官方就选择这个时候高调的强调纪念中朝友好条约的签订，朝鲜与中国是军事同盟的关系。据香港文汇报报道，中国的官方和军方对中国展开了今年度全国的军事设施保护执法的检查，发现中国各地的军事设施安全使用效能得到有效保护。不过中国敏感核心的军事安全区域仍然有安全隐患，泄密的风险很大。报道说，包括了破坏军用建设环境和机场净空、擅自设置军事设施保护区、标志牌等三大问题，需要引起各地重视。而参与在全国检查的解放军总参作战部的副部长说，中国全国的军事禁区、军事管理区、军事禁区周边安全控制范围、作战工程安全保护范围划定率超过了90%，不过也暴露了一系列重要的问题，包括重要的军事设施通道被挤占，有的高速公路就从部队敏感的营房上方通过，而有的重要阵地已经变成了基本丧失作战的效能，还有的单位军事基地泄密危机严重，擅自改动了军事设施、军事管理的标志，解放军高度的警惕。
据英国 BBC 报道，日本自卫队首个海外正式的军事基地活动据点就在东非国家吉布提正式的开设。而日本自卫队这个首个的海外军事据点配有司令部办公楼、宿舍，还有2架平常巡逻机的机库等相关的军事设施。而之前日本一时只租用美军的设施，日本防卫省说未来为了打击在索马里的海盗，日本还要扩大相关海外军事据点，甚至要建立常设的军事基地。香港军事观察指出，日本为了方便在海外使用武力，设有日本的海外军事据点，甚至要扩张日本的海外军事基地。而相比之下，中国海军没有海外军事基点，更没有中国的海外军事基地，使到中国海军远洋战斗力难以支撑。据台湾自由时报报道，台湾军方在6月底秘密的试验试射了台军自制的